师李雪峰诬告宋国公之子萧勋一罪，成立。哎，叔，这什么情况？这吓人！宋国公什么人呢？这么一个6品小官敢诬告，岂不是找死？就是，活该！快看，那是什么？ 我的耳朵痛了一晚上，我告诉你，我耳朵都快痛掉了。关我屁事啊！赔给我的劣质耳环，你看都红了，疼得要命。没那么夸张吧？不就是红了一点吗？哎，你昨天晚上肯定是揪了一晚上，不红才怪呢。啊！疼啊！还知道疼啊？好，我知错了，我给你买副真的还不行吗？你每次都这样说。啊！哼！下手那么狠。 你是不是被我骗怕了？这次产生幻觉了？滚！我告诉你，这次要是不给我弄副真的，我弄死你！举秀才，不知书，查孝廉，不别居，谈诉清白，说如泥。高策良将，切如鸡。现在乞丐也这么有文化。再来一遍啊！逃犯不容易啊，老子破案赚钱去。死者在东市街头被发现，四肢挛缩呈斗拳状，应该是火烧致死。但是他的衣服又是完好的。死者名叫彭康，3年前秀才科录的第2名。听说当年他的文章颇受好评。死亡时间推测是昨晚亥时左右，尸体没有任何外伤，还是跟我一开始判断的一样，火烧致死。太奇怪了。是啊，我问过了，案发现场昨天没有火灾啊。那里是不是案发现场还不一定呢。你是说，他可能是在别处烧死，再被运过来的？三炮，调查一下昨晚整个长安城，看一下哪里有火灾。得嘞。哦，对了，老大，我朋友说那彭康啊，可不是什么正经秀才啊。什么意思？这个彭康在坊间是出了名的不务正业，靠写风月之诗赚钱。他早年才华横溢，考上了秀才是不假，可他来到长安城没多久，便沉迷于花花世界，夜夜笙歌。他可是玉琼楼的常客，连头牌林基对他都青眼有加。还有这么丰富的背景啊！那我们去趟玉琼楼看看，查完后反射箭。大理寺办案，去把林基给我叫出来。官人莫急，我这就去叫。灵儿，灵儿。妈妈，找灵儿何事啊？快来，这位官爷想问你点事儿，你如实回答便是，不用紧张。是。听说林姬姑娘昨日和彭康彭秀才在一起。正是，我与彭公子去了曲江池，弹琴饮酒。曲江池？正是。在那之后呢？之后就各自回家了。那请问林姬姑娘，还记得回到玉琼楼时是什么时辰吗？差不多快到戌时了。戌时。这位官爷，你看我们这儿还要做生意。昨晚彭秀才跟你在一起时，有什么异常吗？没有，跟往常一样。我问完了，打扰了。慢走啊。
慢走，慢走。我该查的、该问的，我全做了。你们猜结果怎么着？昨晚整个长安城没有任何地方失火。慢走啊！慢走。彭康昨晚和玉琼楼的灵姬在一起，但案发时间，两人已经分开了。太奇怪了。唉。死者名叫刘知节，尸体被发现的地方就在死者家附近。死亡时间推测是昨晚戌时左右，情况和上一个死者几乎一模一样，四肢挛缩，疑为火烧致死。尸体被发现的地方也同样没有火烧的痕迹啊。这两个案子一定有联系。这人是干嘛的？死者曾因虎口救父而被举为孝廉，被视为大孝子。他的大腿处有一处明显的旧伤，看样子应该是猛兽所致。哎，不是，这个坊间传闻，此人被举为孝廉以后，把他的老父亲抛在家乡不管不顾，只身来到长安城啊。我怎么不知道？你不知道，难道不是最正常的吗？还有什么关于他的传言吗？比如有没有仇家？没有听过什么仇家可以到取他性命的地步啊。这两人之间一定还有什么联系。哎，这都去过玉琼楼，这算关系吗？应该算。林姬姑娘，请如实回答，昨晚你和刘知节几时在何地做过什么？刘公子，昨日我和刘公子就在玉琼楼共进晚餐，大概是有事。可有人证？玉琼楼所有人都是人证。那你整晚都没有离开玉琼楼吗？是。刘公子昨日晚上吃了饭后就说要走，我还问他这么着急是有什么事，他只说临时有事要去一趟李尚书府上。他是何时离开的？大概是戌时。怎么回事？到底还要我们等多久？公务缠身，李少卿切勿见怪啊！既然已经等了这么久，就恕我直说了。今早，孝廉刘知节的尸体被路人发现，我们刚得知他昨日来尚书府上拜会过。刘知节，听下人提起过。什么意思？最近我公务繁忙，昨日刘知节上门时，我根本无暇顾及。李尚书的意思是说，还没有跟他见过面，他就离开了吗？正是此意。你也不知道他找你所为何事？敢问你们之前是什么交情？李少卿，你这是在审问我吗？下官例行公事，还请尚书见谅。想来我府上拜会的人多如牛毛，难道每一个我都需要认识吗？李少卿，你不会连这点常识都不懂吧？唉，李尚书莫生气，我已经吃好了，走吧。关于昨日刘知节来府上一事，如果你还有想问的，可以问我的下人赛薇。恕不奉陪。秀才不知
昨天刘知节几时离开府上的？大约是不到虚时的样子。你是怎么记得他离开的时间呢？当时他刚走没多久，外面的接鼓就响了，所以我记得。韩素清白浊如泥，高策良将切如鸡。都在啊。哎，我问你们，有没有发现最近坊间流行起了一首童谣：举秀才不知书，察孝廉赋别居，韩素清白浊如泥，高策良将切如鸡。我刚才好像也在街上听到过。举秀才，察孝廉，这不是说的彭康和刘知节吗？没错，刘知节不正是独身来到长安，把他爹抛在老家了吗？赋别居，这什么童谣啊？这么可怕！可是这秀才不知书不大对啊。科举的明经与进士可能存有舞弊现象，但秀才不可能。正是由于秀才过于难考，这每年报考人数逐年减少。你就不能别这么正经吗？这个彭康都已经写风月之诗赚钱了，也算是某种程度上的不知书了，好吗？照这么想下去的话，那后面两句你是代表两个人喽？有可能。韩素清白浊如泥，高策良将切如鸡。这怎么想啊？这范围也太广了。三毛，这尚书府的下人说刘知节大约是不到戌时的时候离开的，而刘知节的死亡时间是在戌时左右。可是从尚书府到刘知节家，最快也得1个时辰吧？对啊，这也是一个问题。明天再去一趟尚书府。四娘呢？他说他去看耳朵，回来收拾你。喝的茶记账，我先走了。哎呦，你可回来了！他们人呢？他们都走了，只有我这么好，还在等你。那你怎么不跟他们一起走啊？哎，我舍不得啊。怎么样？你今天去看的医师，怎么说？别提了，我要被他气死了。怎么了？我就跟他说我耳朵疼，我疼了一晚上，又红又肿。我问他我耳朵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，他就瞄了一眼，说我耳朵没事儿，然后直接问我最近有没有吃什么蕈类。我当然是没有啊，我上哪儿去吃什么蕈类啊？他就说我耳朵可能没事儿，我人可能中毒了。那最后他怎么解决呢？他让我观察观察。笑老娘！把你怎么可以找你？赛薇，赛薇，夫人，主人还没回来吗？是的。下去吧。
李慧？啥？不，这什么情况？初步看来，和之前2具尸体的死因是一样的。这我也看出来了，说点别的。别的没有。怎么又死了一个秀才，一个孝廉，一个尚书？这不正是那首童谣吗？举秀才不知书那首童谣。是啊，查孝廉，赋别居，韩素清白浊如泥，这不就是在说贪官李慧吗？你小心点说话，不怕掉脑袋啊？李少卿，夫人马上就来，请稍等。这个尚书府跟我想象中不太一样啊，我还以为得哭倒一大片人呢。他们难道还不知道？不可能，大理寺早就有人来传讯了。哎，你们夫人还好吗？夫人她一直将自己关在房间里，什么也没吩咐。没有，我们都有些担心。李少卿，让你们久等了。夫人还好吗？还好。还请节哀。我们这次来，是想问你些问题。请说。昨夜，李尚书不在府上吗？没有，昨夜主人彻夜未归。可知道他去了哪里？我家主人最近公务缠身，有时也会直接留宿在宫中，所以我并没有每天问他会去哪里。那夫人可认识刘知节和彭康这2人？不认识。哦，刘知节在前一天晚上来过府上，夫人当真不认识吗？有印象。那夫人可有听说过这2人与李尚书有什么关系？没有。夫人，你对李尚书好像不太了解。李少卿，我家主人刚过世，有很多事情我也想问个一清二楚。我理解你们查案的程序，可是也请你理解一下我刚死了丈夫的心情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李少卿就是查案心切。既然你对你家主人的事情都不太清楚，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宋可，请。你今天这样问，什么都不可能问得出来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难道你看不出来吗？那位夫人就是不想与你多言。你的意思是，她故意隐瞒我？谁？出来！官人息怒，官人息怒。偷听我谈话，有何居心？官人，小人有话要说，请各位官人借一步说话。说吧。刘知节刘公子来我们府上那一天，其实是发生了一件非常奇怪的事儿。主人特别交代大家绝对不能跟外人提及此事，可是没想到，就连主人都离奇的死亡了。说吧，发生什么了？刘公子来我们府上那天，其实是跟我家主人起了些争执的，但具体是什么事情，大家都不知道。后来，刘公子愤而离去，可没想到，他刚要出门，就惊叫着退了回来。可他身上根本没着火，不停折腾，不一会儿就没气儿了。刘知节是死在你们府上的？是，但我们都不知道他为什么突然就死了。他死前嘴里一直喊着着火了。对呀，可是哪来的火呀？他就像被什么东西附身了一样。尚书夫人也知道。是的。那昨天晚上李尚书去了什么地方，你知道吗？他去了玉琼楼。玉琼楼？
主人其实不常去这些地方。你们下人私底下还讨论来着。昨晚上是玉琼楼的头牌林姑娘最后一次亮相，听说玉琼楼里是人山人海的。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小的知道的就这些。行了，走吧。这个尚书夫人一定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瞒着我们。林七姑娘，请跟我们去一趟大理寺。得罪了。我为什么要跟你们去大理寺？是有什么证据证明我做过什么吗？接连死去的彭康、刘知节、李慧，都在案发当晚见过你。现在，你还敢说跟你无关吗？官人，刘公子和彭秀才在案发当晚的确都与我见过面，可我也早就说过，他们在发生意外的时候我都不在场。至于你说的那个李慧，我并不认识。李慧、李尚书，昨晚也在玉琼楼。昨晚是我最后一次演出，前来捧场的客人不计其数。我想，这位李慧、李尚书也许是其中一员，可我并不认识啊。大胆！你是什么人？竟敢擅自闯入林姬姑娘的房间！萨摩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那个，哎呀，我今天心情有点抑郁，所以我就在这个园子里瞎逛。哎，这个时候我就闻到一股特别奇特的花香。哦，原来你们俩是一伙的呀！啊，对，一伙儿的。你怎么回事？对不起啊，林姬姑娘，我不小心打翻了你的花盆。这样，我马上帮你收拾干净，就像刚才的事情从来没有发生过一样。我马上帮你收拾干净。哎，没关系，你小心，别划了手。小小，打扫一下。是。谢谢啊。哎呀，你这房间真不错啊，阳光充足，真是适合养盆栽啊。官人，萨摩，该走了。好，走。双燕，来，去吧。好。哎，你让双叶干嘛去？饭都不让人吃。干嘛神神秘秘的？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。好饿呀！四娘，我跟你说啊，萨摩他在人家姑娘的闺房里，不知道在干什么，但一直都不出来。看不出来啊，萨摩。深藏不露啊！哎，你们案子查得怎么样？本以为最有嫌疑的是林姬，但他的确有不在场证明。最后一个李慧，似乎跟他没什么关系。并不是所有的杀人手段都需要凶手在场的，李少卿。你想到什么了？暂时还没有。还有一件事我想不明白，刘知节是在李尚书府上突然死去的。突然死了？这个尚书府下人跟我们说这个刘知节死的时候一直喊什么着火了，着火了，结果后来真的像被火烧过一样就咽气儿了。你说吓不吓人啊？这是幻觉吧？干嘛？萨摩？没事。我想到了个东西，你们继续。你们说这个李尚书真的是
韩素清白浊如泥吗？他可贪了。我怎么不知道？正常。正常。根据这个凶手一晚杀一人的惯例，那今晚肯定就是高策良将切如姬这个人了。良将？难道又是一个朝廷中人？老大，你不会有事吧？哎，三炮的意思是说你是切如姬哦。嘿嘿嘿。子苏不在，还真是麻烦。哎，你们的卷宗查的怎么样？他们有没有关系啊？我们俩呀，昨晚把大理寺的卷宗翻了个底儿朝天。那彭康跟刘志杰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而且他们跟李慧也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如果他们过去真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，李尚书绝对有能力销毁案底。三炮，你去通知子苏，我有事找他。好。我能查到的情况就是这样。这么说，他们三人当年当真都参与了这桩案件？是的。哎呀，饿死了！你们都到齐了，听我说啊，萨摩让我检查他们的腹腔里面有没有相同的物质，我没有查到，但是我给他们开了颅。如果是吃了什么中了毒，产生了幻觉，肯定也会影响到脑部。果然，他们三个的脑内都出现了水肿和点状出血的症状。我知道了。知道什么？你先说说你的发现。5年前，一位叫做林雪凤的司职，诬告宋国公之子萧训参与赌场盈利，司职被判流放，但在途中突然天降火烈，司职被活活烧死，后被人议论为天谴致死。而当时为萧训作证的，正是彭康、刘知节和李慧。看来今天晚上我们得去一趟萧训府上了。什么？你知道凶手是谁了？他今天晚上会自投罗网的。脑花儿哎，三炮，脑花儿。真是赏心悦目啊！萧某知道林姬姑娘已是自由身，却还能答应萧某的邀约，真是萧某上辈子修来的福分啊！萧公子过奖了，今日之约是早就说好了的，灵儿不会忘记。公子，可以开饭了。上菜。林姬姑娘，请。让开！哎，李少卿，您不能进去。外面怎么回事？好像是有人闯进来了。谁这么大胆，敢闯国公府？哎，大理寺李治。李少卿，怎么突然造访？也不事先通知一声。临时起意。那要不坐下来一起？我们可不是来吃饭的。
银针变黑。萧公子，你可要感谢我们了。这就有毒！你要杀我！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彭康、刘知节和李慧，也都是你杀的。是我。为什么？我不想说理由。既然你们已经现场抓住了我，那我也就认了。承认下毒却不肯说理由。好啊，那就把你带回大理寺严刑拷问，看你受不受得住。带走。血呀！我流血了，主人，血呀！叫大夫，叫大夫！哼，真是高策良将，切如鸡呀！老大，抓到了，过去。高轩，你怎么这么傻啊？我怎能让你替我认罪？你姓林，对吧？姓林，名高轩。童谣是你散播的，对吗？你是通过童谣知道的第4个人是萧训？不是。童谣只是为了增强天谴之死的效果吧？我们之所以知道第4个人是萧训，是因为我们已经查到了5年前关于林雪峰的案子，而且李慧昨天晚上去玉琼楼也根本不是去看林姬姑娘最后的演出的，她是去找萧训的。李慧应该是看见彭康和刘知节接连死去。所以他怀疑是萧训要为当年的事情杀人灭口，他就找到他想问个清楚。你知道萧训对林姬倾慕已久，自然不会错过最后这次演出。李尚书寻人心切，才来到玉琼楼，刚好为你提供了下手的机会吧。你是怎么知道酒里有毒？我不知道。哦，你是说银针变黑啊？那是因为我们在银针上动了手脚。双叶给银针涂上了特制粉末，遇水就会变黑。我只知道你是通过下毒的方式杀人，但因为我不了解那种毒，我不确定它是否会让银针变色，所以我想林姬也不是很清楚啊。我不过是借他引你上钩而已。那你是怎么知道我通过下毒的方式杀人的？你可能不知道。刘知节死前去找了李尚书，并且就在尚书府毒发身亡。我们从尚书府的仆人嘴里得知了刘知节死前的样子。我听说南诏有一种毒讯，这种毒讯会使人产生幻觉。曾经有人因为误食这种毒讯，产生幻觉，莫名死亡。这种幻觉强烈和真实到会让人的身体自动产生相应的反应。于是乎，我大胆地猜测，刘知节就是中了这种毒讯的毒，才产生幻觉而死。因为只有产生幻觉，才会使他的大脑受损。果然，他们3个的脑内出现了水肿和点状出血的症状。也就是说，彭康、刘知节和李慧，他们都在死前产生了被火烧的幻觉，才会出现四肢挛缩成豆拳状，衣服却保存完好，身边也没有着火痕迹的情况。你们因为听说了这种毒讯，就确认我是凶手。你们大理寺判案，依然是那么异想天开啊！当然不是，我在临机房间里发现了几盆长势喜人的植物。我马上帮你收拾干净。
我是后来才听说南诏的毒蕈的，想要在长安种植南诏的毒蕈，想必也必须用南诏特有的红土吧？不然，可以让灵姬姑娘为我们解释一下，为什么她的房间里会出现南诏独有的红土呢？知道了杀人手法，也锁定了嫌疑人，灵姬的确有很大的嫌疑。可是，我在你的房间里还发现了2样东西：一把同心锁和一块绣着一个林字的罗帕。而且你正当红，却为自己赎了身，这都证明你早已心有所属吧？我本来以为你手帕上的林字是自己的名字还没有完成，可当我知道5年前林雪峰的案子之后，才知道你心中的那位林公子，应该才是这整件事件的始作俑者吧？我承认，彭康是我杀的，刘知节是我杀的，李慧也是我杀的。我要杀的第4个，就是萧训。可是就是有你们，竟让他逃过一劫。林雪峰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他是我哥。林雪峰诬告萧训一案，是否另有隐情？还用问吗？参与毒贩盈利的本就是萧训，我哥为了抓他，将他揭发。结果萧训集结一帮小人，污蔑我哥。大理寺判我哥诬告罪名成立，在流放途中被这帮小人活活烧死。这就是你们判的案！我哥是我们林家衰落多年后第一个进入大理寺的人，当时家中所有人都视他为林家东山再起的希望。没想到他被人诬陷，还被那些恶毒之人赶尽杀绝，落得天谴之死的恶名被逐出族谱，一条无辜的生命就这样陨落了。我当然有理由为我哥报仇。这些人是对是错，自有律法定夺。若都像你一样要替天行道，那这世上还有没有王法？你还好意思跟我谈王法？就是因为你所谓的王法，我的哥哥无辜死去，我的父亲因此郁郁寡欢而病逝。大理寺的高官呢，一任接着一任，试问有哪一任曾为他们错判的案子悔恨内疚过？说到底，拍下惊堂木的是你们，只要错判一个，你们就是刽子手。你们若真的做到秉公执法，世上还会有冤魂吗？既然律法如此无用，何不让我亲自审判这些罪孽深重的人？我认罪，但我没错。你让自己成为杀人凶手，林姬呢？她怎么办？林姬自始至终都不知道我哥的事情，她只想好好跟我过日子。我唯一对不起的就是她。我都知道，知道你杀了人，但我不问你，因为我相信你。铤而走险做这些事，一定有你的理由，所以我选择替你隐瞒。所以，我也算有罪吗？林姬，林高轩，鉴于案情复杂，明日我会面见圣上，向他提出重审5年前林雪峰一案，让含冤之理得以昭雪，有罪之人得以判罪。谢官人。
就说好了，谁逃跑，谁就是小狗。跑。听到奇怪的声音，什么？没听到啊？没听到。怎么了？你害怕了？没有，我才不怕呢。这个你听到了吗？这是胆小鬼！胆小鬼，胆小鬼，胆小鬼！胆小鬼，胆小鬼，你们都是胆小鬼！是鬼！胆小鬼，胆小鬼！哎呀，李少卿啊，李少卿，我说了很多遍了，今天我是不可能去的。四娘亲自下厨，点名让我打下手。贺家村传出闹鬼，紧接着就出了一桩失踪案。哎，不就是一个失踪案吗？你自己去查就好了呀。我要有线索还会来找你吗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得了断案恐惧症啊，我今天肯定不可能去的。得了病得治啊，我带你找大夫。你是鬼吗？你跟着我干嘛呀？四娘，非要萨摩帮厨吗？是啊，今天人手不够啊。来来来，吃完饺子好干活。还是你好，一定要多吃点哦，知道你饭量大。不够的话，锅里还有50个。那个，李志，你不是找我有事吗？啊，你不是很着急吗？哦，对对对，走走走，萨摩，多亏你提醒我。哎，李志，这贺家村什么来头啊？能让你这么上心啊？贺家村中有个规模不小的染坊，长安城里达官贵人的各种服装用料都出自这里。哎，这位姑娘，哼，小哥，我问一下，李少卿，里面请。各位官人从长安城远道而来，失敬失敬啊！请。您是什么时候上任的？啊，还不满1年呢。哎呀，这个村的事儿啊，我也不是太熟悉。他们有族长主持事务，我也不好插手嘛。一般呢也没什么大事儿，不过出了这事儿，是谁都没有想到的。这兰花开得挺漂亮的呀。哎呦，这位官人好眼光啊！这可是我朋友从洪州带来的兰花呢，那可是极品呐。
您看那花，您看那茎，您看那叶子。族长的儿子最后露面是什么时候？哎呀，这谁知道？这得问他爹呀。哎，不过昨天晚上有个小孩来报案，说那个染房里发现了个蓝色的怪物，怀疑是族长的儿子。我们呐都不相信。染房？哪家染房？柳家染房。这地呀，原来是柳家的染房，阴得很啊。这染房都已经荒废了，染池里还有水。报告，大人，染池里有一个死人骨架，现在已经被打捞上来了。怎么没有头啊？你说这是柳家的染房？正是。这贺家村怎么会有外星人？这柳家是后来搬进来的，不过能干得很，开了间小染坊，弄得红红火火的。只是没想到现在沦落到这步田地呀。那这个染房发生什么事了吗？这个，具体细节就要问贺族长了。石灰。哇，真好看！三五，你看，应该是染房的女主人吧？这柳家现在还有什么人吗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这都是我来贺家村之前的事了。而且呢，这个柳家染坊已经停业很久了，附近的人呢都不敢靠近这儿，大家都说这里太晦气了。哎，你觉得那骨架子会是族长的儿子吗？马先生，您慢走。哎，不是，哎，是县令让我们来的。族长悲伤过度，不便见。上官姑娘，不是，那他不是？哎，您怎么在这里啊，马先生？我来探望贺族长。这位马先生是长安城有名的布料商人，我们家做衣服用的布匹都是在他们家挑选的。马先生，这位是大理寺的李少卿。萨摩多罗。马先生怎么会出现在族长家里？
这些年来，我都是以卖贺家村的布匹为生，和族长交情甚好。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总该过来看看吧。哦，此案交由大理寺负责，必然会查个水落石出。有劳李少卿了。上官姑娘，有需要帮忙的地方，您知会一声。好，告辞，各位。子苏，你回想一下，有没有哪件案子与贺峰有关联？我查到贺峰的仆人曾因调戏妇女而入狱，后来死在了牢里。被调戏的妇人是本村村民贺燕之妻。请问，贺燕是哪位？你们是？我们是长安城来的，奉命调查贺峰的失踪案。贺公子失踪了？你没听说吗？我从早上就忙呢，还没出门呢。今天早上在染房发现一具尸体，很有可能就是贺公子的。报应啊！老天报应！我们这次来，是想知道贺峰平时为人如何，而且是否有可能有人与他结仇呢？小意思。我一直自己做点手镯、头花、小串子，在家门口卖。那次贺公子喝了酒，就来说些轻薄的话，还动手，我男人就打了上去。我拦着他呢，根本拦不住啊！贺公子谁敢打呀？他叫了几个人来，还拿着棒子，就把他……原来动手动脚的是那个贺公子，他那仆人死得可真冤啊！你们没想过上报官府吗？我们还要在贺家村扎根呀。在这片地上，族长就是老天爷，我们能说什么？钱倒是补给我们一些，我们要是再往上告，1分钱都拿不着。他得治病啊！这也太没有王法了！这长安城外还有这样的地方？你能告诉我，你昨天晚上在哪吗？官人，你看我……你别问了，不可能是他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是装的？你看见他露在被子外面的脚趾了吗？那种萎缩的状态，只有长期卧床的人才会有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请教：村西头那个废弃的染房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又是不能说的秘密啊！不是，我们给钱。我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，给钱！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啊？有钱，走走走，大理寺官员都有钱的。我官人，我们还要命呢。不是，这贺家村啊，实在是太诡异了。啊，你们说这贺族长的儿子丢了，他还闭门不见人，这贺家村民呢，又对贺家公子呢恨之入骨。啊，那个县令就更不用说了，啥也不是，名存实亡。还有，染房的染坑里发现一具蓝骨，还没有脑袋。那个染房的染池里，的确是染布的电解水，但里面还加了石灰。石灰？没错，因为加入石灰能使腐蚀能力更强。
如果只是电碱水，是不可能把皮肤和肉腐蚀得如此干净的。这得多大仇啊！你还发现了什么？我还在碱水池旁边发现了竹篾丝的痕迹。难道说凶手用竹篾把人捆住，再放进水池里去？直接杀了不就完了吗？那多没意思，就得把那活人放进去，然后那石灰水就像蚂蚁一样，一点儿一点儿腐蚀他的肌肤。竹篾，水池，你们有没有听说过浸猪笼？啊？这不是处置奸夫淫妇的刑法吗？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来看，手里什么都没有吧？是不是？看，身上也没有吧？变！哇，厉害！厉害吧？谁想要这花儿啊？我要！那，告诉哥哥一件事好不好？石头，怎么跑这里来了？大宝、小宝，这是谁呀？你就跟他说话，回来吃饭去。哎，我就是给他们变个戏法啊，至于吗？我又不是鬼，真是。你从哪搞的兰花啊？下午拔的。哎呦，我的小兰呐！兰花当然是要配君子了。我想要那个。那你跟哥哥讲件事好不好？二位就是长安城里来的官员吧？是啊。听说村里有外来人士打听村内事务，道听途说总归是捕风捉影，不如面谈来的方便。族长有请二位。小兄弟，你知道这有个染房吗？你可别去，里面有个大怪物。大怪物？我昨天晚上看见的，蓝色的大怪物，有这么大呢。那，你有没有听说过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为什么会有大怪物呢？我娘说，以前有个很漂亮的姐姐被扔进池子里淹死了。是画像上那个姑娘。我娘说，如果不好好睡觉，她就会来找你。你们可别跟别人说呀。我们拉钩，拉钩，拉钩，我们一言为定。阿图，叫你别跟外人搭话，晚上变狼叼了你去。长安城边上居然还有族内自治的地方，动用私刑。我觉得他讲的事情跟大怪物有关。哎，大哥，您对这儿熟悉吗？我在这卖饼5年了，你买2个吧。啊不，我就想打听个事儿，这个染房……我不知道啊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哎。官人，请坐。不用了。不知大理寺特意派人到我贺家村，有何贵干啊？奉陛下之命，调查贺公子的悬案。我实在是想不出，
究竟是谁对我儿子下此毒手？除非真的是他回来报仇了。你说的是谁？他们没有告诉你吗？也对，他们怎么说得出呢？其实，那柳如真被进了猪笼，明明是全村人一起通过的判决呀。要说有罪，都有罪呀。这是我这一辈子做的最大的恶事了。柳如真当时犯了何罪？哎呀，我就不该让那柳家留在村子里呀。那个柳如兰打瞎了我儿的左眼，要判刑。他姐姐柳如真想救他妹妹，他竟然脱了衣服来勾引我。哎，你说该不该罚呀？啊，该罚，可也罪不该死啊！哎，不守妇道之人应该如何处置？这是村里历来的规矩，我也没办法呀。那他妹妹现在在哪儿？自从他姐出了事儿，他就消失了，没人知道他去了哪里。哎呀，我这儿子没了，我这是白发人送黑发人呢，我怕是也待不久了。我家的香火到此断绝了。哎呀，哎呀！萨摩，哎，萨摩，快跟我走！什么事儿这么着急？贺族长死了！啊，走。死因是心脏麻痹，他没有救急，而且还受了惊吓。惊吓？你们看，桌上果盘里放着一个蓝色的骨头，这是那个没找到的头骨。这头骨左眼眶有处受伤的痕迹，应该是贺峰的。他不会是被一个头骨吓死的吧？心中有愧，心里才会有鬼。我就说烧了那个染坊，烧死那个姓柳的女鬼，从此我们贺家村就太平了。郎君啊，都是那个女鬼害的呀！一派胡言。那你倒是说说看，为什么我家郎君病了这么久，偏偏在这个姓柳的忌日这一天就死了呢？为什么？老大，不会真的是那女的鬼魂回来报？我知道了。知道什么了？三炮，去打探一下，除了贺家村附近哪还有大片林？
了兰？正是，就是做电色染料的草。在西山洼里发现一片了兰。这贺家染布用的肯定是自己种植的了兰，凶手必然不会冒险采摘。也就是说，这附近哪里有了兰，哪里就是凶手可能出没的地方。住在村里多好啊，大隐隐于市嘛。不可能住在村里，会被发现的。被发现？发现啥？等发现了你就知道了。跟没说一样。哎，看见了。有人，应该就是他。出来！柳如兰，果然是你！你当年从贺家村逃走，就是为了有一天为你姐姐复仇吧？你在水坑中加入了生石灰，才让那贺峰被烧得只剩下蓝骨，然后又偷走贺峰的头骨，吓死了贺一德。大水坑，那有一个大水坑，水坑里面有好多水，好多水，好多水！他脑袋是不是坏了？你别再装疯卖傻了！你连杀贺家2人，可知杀人者偿命？杀！我告诉你，哎，三宝，给我拿下！好，全杀了！这女子便是蓝谷杀人案的凶手。是，2桩命案都是他一人所为。几位官人大老远赶来查案，可真是辛苦了。报，李少卿，外面有一个姓马的商人求见。传上来。官人，诸位，请官人放了阿兰，他没有杀人。你是谁？跑到这里来胡闹什么？在下马前，那贺家父子是我杀的。什么？官人，整个事件都是我一个人谋划的。阿兰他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与贺家长期有生意来往，为何下此毒手？我是在赎当年的罪。3年前，我在长安城见到一种稀有的布料，无论是颜色还是纹样，都浑然天成。我费尽周折，打听到它来自贺家村。从那时起，我便与柳家染坊开始合作。我见到了柳家的2姐妹，
没想到这样精巧的布料，竟是出自如此美丽的女子之手。从那时起，我就对阿兰有些好感，只是我生性内敛，不知该如何开口。那时候，柳家也刚好到贺家村，染发规模不大。倒是那贺一德家的染发，本来十分丰富，却被柳家染发渐渐地抢了风头。直到有一天，贺一德找到我，说给我提供与柳家同等质量的布匹，价格也十分可观。但就在那一天，我看到柳如珍去了贺府。我听到他威胁贺一德要把事情散布出去，两人为此争执不休，直到我都会梦到这样的场景再次出现。村里人说，这柳如珍是为了给妹妹求情才去勾引贺一德，但只有我清楚，那一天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你是说这个贺一德撒了谎，他为了不让儿子的事情闹大，才故意陷害柳如兰，封住他的口？这也太不是东西了。贺一德还有一个目的，这柳家虽然是新开的染坊，技艺却高于贺家。柳如珍死了以后，那贺一德给我提供的布料，却和柳家的花纹颜色一模一样。你的意思是，这贺家谋害了柳如兰，还抢走了柳家染布的秘方？他们贺家根本就是丧心病狂！自从柳如珍死了那天，阿兰就失踪了。我找啊，找啊，直到有一天，我在那个茅草棚里找到了她。我都快认不出她来了。明明那样美丽的女子，却食不果腹，衣不蔽体，苟活在阴冷潮湿的草棚里。我终于找到了她，可她却不认得我是谁了。是我害的，变成了这样。如果当时我站出来，这一切就不会。可是我当时什么都没说。柳家家破人亡，那贺家的恶行却没有任何人知道。所以，我要让恶人们得到应有的惩罚。
所以，你为了帮阿兰复仇，才制造了鬼魂索命的假象。只是我没有料到，你们竟然会找到他。他是无辜的，杀人的是我。阿兰，这是我马前能为你做的最后一件事了。